伟大的城市诞生伟大的公园，从历史沉积中提炼代表元素，创造城市与自然的共生体，在世博原址回收污染地表和建筑垃圾，形成双子山，对现状路网进行透水处理，实现70%绿地覆盖率，一系列微地形重现历史水系，形成动态生态湿地和活水循环系统。大科剧院发散式整合360度水平向城市景观，向星式统领视觉廊道和文化活动场所，是浦东文化新地标。世博之环，四座保留场馆和十座环保创新花园，象征永不落幕的世博精神。双子山和温室，绽放之旅，巧借从种子到花朵的绽放过程，创造全新体验，寓意上海城市建设的精彩转型。有序的公园主次入口设置，结合公园分级路网，使世博公园与城市无缝衔接。750棵保留乔木和18000棵新种乔木，形成探索自然、亲近自然、修复生态的七彩森林。水、地表、人文、自然在重叠中重生，演绎一次承上启下的蜕变。世博公园将成为自然与城市的共生体系，动感与诗意的生活舞台，生态与科技的试验基地，艺术与创新的自由乐园。城市让生活更美好。